JP 就算纵观所有版本，也是无数新人的噩梦角色。同样，最初的我对这个角色也有点恨之入骨的意味。无论哪一个版本的起手招啊，总能把你千辛万苦晋升做的努力化作一滩死水，随之而来的就是裂缝、地刺、小兵的3重折磨。说白了，开服哪来那么多对策呀？大伙儿连绿充都没习惯呢，加上我和大多数玩家的在线时长一样啊，一周可能就玩2-3个小时，对这个游戏都没有建立起一个正确的认知，不拔线啊，已经是我对这个角色最后的尊重了。就算打到后面啊，对这个角色有点认知了，基本的攻防思路你也清楚了，好不容易冲进去了 ，JP 玩家的无限跳重脚和100%截绿冲，以及不管3721后走重拳这些不需要思考的神招又来了。但凡你在操作上稍微有个不小心，看看这些脑干缺失的复读神技啊，就能把你心中的最后一道防线给击碎。遇到会玩的 JP 就更别提了，全程全屏幕全方位全思维碾压你的一切行为，不仅要直面性能优秀的招式和拳脚，还要被高手的各种套路玩弄于股掌之中。就是这样，尽管 JP 在版本大趋势中呢处于一个持续被削弱的趋势，但我对 JP 产生的恨意依然难以改变。直到几个月前，斗气俩字儿烙印在我的脑海里。在经过我几天的录像学习和实际游玩之后，我原谅他了。现在的 JP 在我的综合心理预期里，也是目前最好玩的几个角色之一。JP 这个角色，无论是上手还是作为对手来说，需要一点门槛。它不像常规角色的攻防、连招逻辑和拳脚帧数也和其他人出入较大，这也就导致玩 JP 的玩家是相对较少的，玩得更好的呢，更是少之又少。不过，同样作为全屏攻击范围的人物，刚才说的那几个同样在达尔西姆上也是一样，可 JP 要比达尔西姆帅多了。无论每个招式动作的表现，还是大招特写的演出，都无一不体现他作为星座 BOSS 的地位。所以就是说，虽然 JP 上手门槛比较高，精通起来很难，但本身设定上足够帅，足够吸引人，赛场上的表现也同样很精彩。就算你明知玩不了 JP， 但你也一定会进入训练房自己操作一下。最开始的我呢，就是被这个有点帅的老登给骗到了。G86初赛季的时候，我就尝试了 JP 这个角色，尽管是 JP 的最强时期，但没有接触过这种类型角色的我，在打完定位赛之后呢，只拿到了白金的分段。对于有格斗游戏基础的我来说呢，无疑是倍感挫败的。哪怕后来断断续续玩了这个角色呢，都只能勉强维持到1500。当我在新手局里操作 JP 的时候呢，也确实如此，一下子视角互换啊，心情也和对手互换了，全程召唤3件套，拷打每一个没有练过对策的新手玩家，看到绿冲直接复合下中拳，打中又是一次轮回。可分数但凡稍微往上提了一点，稍微懂一点的人就知道啊，不能随便轻举妄动了，你的三脚猫功夫啊就已不再奏效。这个时候，作为操作 JP 的你，需要想办法击破对手的防，才有赢得比赛的机会。斗气 JP 一直都很能打斗气，这3年下来，卡普空没少对这个主要玩法砍刀。最开始啊，随便按2下啊，就是1格多的斗气削弱，现在最少都削弱了他3成的功力。不过 JP 在对局中的思路始终还是离不开这个核心的玩法。那么你一旦开始以削弱斗气为核心思路游玩这个角色之后，你就会发现曾经那些不断重复无脑发的老三样便有了灵魂。在开局阶段，还是像以往一样直接选出一个自己肉体觉得最舒服的招式的话，我们会错过很多获取对手信息的机会。如果在这个阶段我们用移动去拿对手的习惯，或者赌一把 OD 裂缝，强行进入对手的防守阶段，收益会不会更高一点呢？没错，游戏才刚刚开始，博弈就比你想象的来的要更快。在立回的阶段当中，并不是随机地次抽奖拿血量和位置，而是用或重或快的攻击和小兵之间的切换去削弱或扰乱对手的防守节奏。这中间的对策呢，尽管相对基础，但要盯的东西啊，确实是挺多的。小兔魔个人确实水平有限，仅凭借我比肩阿诺的脑容量，很难把 JP 立回过程中的博弈点讲得清楚明了。就是因为 JP 需要在立回博弈中不断用棍子游走在对手的后花园，期间呢还要不断召唤小兵去诈骗对手的彩礼，还要用 OD 裂缝呢去约束对手的移动空间。在这个过程中啊，让我欠缺考虑的形容的话，就是在不断消磨斗气的过程中等对手犯错。那么防守方面，我依然觉得他还是一个比较难的角色，起码对我们普通玩家来说，想要做好这个角色的防守，除了要了解自己自身有的特性以外，还要观察对手的进攻习惯，去做完全不同的对策，并且你不同的防守策略还会影响到你后续拿到多少
的优势。众所周知，道服系因为都有升龙，很多时候我们对空一般直接升龙的话也没有什么毛病。多一点的情况呢，可能就是好鬼的 CHK 或者沙加特 CHP 这类的情况呢去增加收益。然而 JP 对空的招呢，就要在下重拳、前重脚、跳中脚、跳轻拳、空投这些选项里面呢去做选择。在对手跳之前就要想好你要用什么招去对空。比如下重拳最稳定之一的中近对空选项，一可取消小兵中下摸奖，也可以取消欧弟裂缝扭转局势。前中脚对距离稍微远一点的空，后续取消再接中封神，一套连招下来，不仅拿了血量优势，还能把对手反观板边压起身。如果你在板边想要对空，用空投呢还可以直接换边，所以才是你不同的对空选项呢决定你后续的攻防思路。总之JP 这个角色可玩性真的太高了，尽管不是一味的削弱，但这个角色到目前为止早已没有开服是那种逆天的强度了。但你看最近半年还是有不少的职业哥选择 JP， 而且这个角色你玩起来就是全程在盯对手不同的位置、不同的攻防，然后随机应变你自己的打法。你要开始比玩其他角色更多的注意力去留意对手的气槽，你要时刻关注自己的斗气有没有溢出或者缺少，你要计算这一发 SL 打完之后对手还是一格斗气，我要怎么把它无痛消除掉，还要考虑对手的胡闹玩法应该怎么积极有效的根治，还要计算互换拳脚怎么能优于对方。然而就是这种让你99秒都在思考的玩法特性，让我自己感觉到原来这就是街霸6。过去经常看我直播和群里一起聊天的小伙伴一定知道，早期我对 JP 的恐惧是远远大于乐趣的，都是因为这突然的灵光一闪让我产生了对这个角色的兴趣，才彻底改变了我对 JP 的看法。不过往大了说，这个角色的评价一定是比较分化的，新人杀手、赖招无数这些词汇我仍然表示认可，但你要说 JP 操作复杂、玩起来累、防守压力大，我同样也很赞同。就是因为 JP 比达尔西姆帅多了，同时呢又十分考验技师功底，他本身的可玩性呢又其乐无穷，所以我才在这快3年之际刷新了对 JP 的看法不是说我是什么端水大师新手局 JP 呢就是一个让人非常讨厌的角色。如果让我在玩新角色的时候排到 JP， 我依然会保持初心的讨厌他，但如果让我自己玩 JP， 或者用我相对熟悉一点的角色与他对战，现在更多感受到的是这个角色带给我的精彩。3年后，我终于原谅了 JP，也原谅了过去操作总是变形的自己。我十分推荐大家能在玩街霸的时候尝试不同的角色，尽管我换主力的频率呢比翻书还快，可你一旦玩进去了一点，感受到了这种全新的玩法，你会对这个游戏呢有更加有意思的理解。那么以上呢就是本次检讨书的全部内容了，大家呢又是如何看待 JP 的呢？弹幕评论告诉我后续还有更多有意思的内容会更新，大家千万不要忘了点赞关注我的频道。最后一个问题，如果我不是秃头，你还愿叫我一声艺术家吗？我是秃头，一位草根艺术爱好者，我们下期再见 ，Adios。